我是胡庚，因故陷入沉眠，如今空桑有难，我也想继续辅佐你。只是他成全了他自己的主仆之情，却无法成全你们之间的兄弟情。我没有做过任何对不起胡庚的事情，一日为兄，永世为兄。你不会再见到他，今日你将命丧于此。我一直都被威胁，要帮人隐瞒这桩重罪。是彭坑，是彭坑指使我的。我将宴仙坛交付于你，你却背叛了我的信任。易阳，我必不饶你。